这是2012年郭晶晶和霍启刚举行婚礼时和伴郎霍启山及伴娘吴明霞的合影。郭晶晶和吴敏霞是队友，也是好姐妹。郭晶晶结婚时，她作为伴娘出席好姐妹的婚礼。郭晶晶的小叔子霍启山是伴郎，霍启山对吴明霞很有好感。郭晶晶知道了小叔子的想法后很是高兴，觉得和吴敏霞成为妯娌也很不错，想要撮合他们两个人，却被吴敏霞拒绝了。和吴敏霞一样的奥运冠军大多数都嫁给了富商或是富豪，过上了衣食无忧的日子。吴敏霞并不羡慕这样的生活，她只想找一个真心相爱的人相守一生，过平平淡淡的日子。吴明霞最终嫁给了一个普通人，她的老公张孝成是一位体育赛事解说员。他们婚礼虽然没有豪门婚礼奢华，却非常温馨。张孝成是一个暖男，婚后对吴明霞非常的好。